选择开往劳教所的火车，黑色是新娘的华服，监视着的目光裙摆铺展，花秋秋青紫。20年后，监狱的垂死，他悬着徘徊，徘徊，从客厅到厨房，从卧室到书房，抽一支细长的香烟，熬一锅中药汤。他选择清点麻雀，雪花飘飘，红酒和烈酒，原地转圈，原地转圈，许多年。他选择缺憾，一个男子浊酒放歌，一群诗友傻笑浪荡，卡夫卡的幽灵，丑娃娃的嚎叫。他选择沉默，刺猬他一瓦拂晓的情思，日末日末日末，手指投影的飞鸟，黑子白子，咔嚓咔嚓，快门咔嚓一声，白妆容黑披挂，浓雾是永不收起的幕布。他一场无终结的行为艺术，盛开在没有边界的舞台。一场无终结的行为艺术，盛开在没有边界的舞台。舞台。